拥抱。我要回去了，天狼号的狼牙魔方随时都会爆炸的。村长，今天是我们海洋都市的拥抱节，大家可以给身边的人一个拥抱，给他送上美好的祝福吧。原来今天是拥抱节，孩子们，让我们最后来个离别的拥抱吧。村长，我们会想你的，村长。你要常回来啊。喂，喜羊羊，到你了。村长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是男子汉了，就不用拥抱了吧？拥抱哪里有分年龄啊？就算你是男子汉，也需要拥抱。你看。村长，我舍不得你走。来，喜羊羊，我们来抱一抱吧。慢羊羊，狼羊魔方快要爆炸了，快点回来呀。好，我现在马上回来。喜羊羊，那我先走了。真是千钧一发呀。喜羊羊，碎片的位置大致是在西郊盆地。喜羊羊，你闯红灯了。不是吧，可现在明明是绿灯啊。好吧，我愿意接受处罚。现在是要怎么处罚呢？好，就罚你一个拥抱吧。因为今天是一年一度的拥抱节，大家见了面都要互相拥抱的。队长，我可以接受其他的惩罚吗？婆婆，你的东西丢了，我来帮你捡。谢谢你呀。好孩子，来，婆婆给你个拥抱。不用。非常感谢你帮了我们的外婆，我们来个拥抱吧。别过来。拥抱节大家都得来个拥抱，可不能坏了规矩呀。好孩子，别跑啊。喜羊羊，快停下，出来接受拥抱。喜羊羊去哪儿了？那我们到那边去看看吧。拥抱节真是太可怕了，我还是在这躲一躲吧。什么声音啊？
里呀？今天是拥抱节，我看到他们实在是太疯狂了，所以只能躲在这里。我也是啊，真不明白拥抱有什么好。那我们一起在这里躲过拥抱节吧。好。魔方危机解除了，红红儿子，我们来拥抱吧。慢羊羊，你要干嘛呀？今天是海底的拥抱节，我们不是也应该拥抱一下吗？别妄想了，我怎么可能和羊拥抱啊？有海洋之星碎片的踪迹，原来在西郊盆地的山洞附近呢。这个碎片是我的了。抱一下怎么样啊？灰太狼太小气了。对了，灰太狼发现了海洋之星碎片，得通知孩子们。这个山洞是我们的藏身之处，不能暴露，所以不论发生什么，我们都不要出去。我知道了，可是你不用绑着我呀。这个嘛，叫以防万一。招人了，招人了，招一名亲善大使，名额有限，先到先得。请我吧，请我吧。就知道你一听到招聘就控制不了自己了。请我吧，请我吧。中午，中午，中午，中午。只有连海感都能拥抱，才能成为我们的亲善大使。不要和我拥抱，会刺伤你们的。那个海胆去哪儿了？对不起，喜羊羊，我应该听你的话的。黑溜溜，其实你不讨厌拥抱，只是怕刺伤别人吧？才不是，我天生就讨厌拥抱。今天我不会再出这个山洞了，黑溜溜。村长，你说灰太狼发现了碎片在？我就在你说的这个地方，我立刻去找。黑溜溜，我现在要去找碎片了。喜羊羊，让我也来帮忙吧。可是，要是你出去了，我有办法可以让你不刺伤别人了。真的吗？碎片究竟在哪里呀？我找到了，看呐！太好了，谢谢你，喜羊羊，你真聪明，这样我就不会刺到别人了。可惜，没有本大王聪明。灰太狼。不好了！海洋之星碎片是我的。我的海绵！溜溜！青儿一举就到手了。你们就慢慢的玩吧，再见了，碎片是我的了。不好，这样掉下去黑溜溜会受伤的。黑溜溜，我来接住你。喜羊羊，不要，你会被我刺伤的。小心啊。黑溜溜，你的刺怎么变得不扎手了？怎么回事呢？刚才我看到你那么奋不顾身地救我，难道是因为这样软化了我的刺？这样以后你跟人拥抱就不用怕会伤害到别人了。哇，太好了。对了，
现在灰太狼还没有走远，我们应该还有机会把碎片拿回来。嘿，灰太狼先生，你太大意了。喜羊羊，你居然还敢追上来。既然你要请我吃一顿羊肉野餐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先看看后面吧。今天是拥抱节，我要给你一个拥抱。嘿，还要再来一个拥抱吗？你们给我等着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谢谢你，喜羊羊，因为你现在我的刺已经可以随心控制软硬了。不客气。村长。喜羊羊。村长，原来拥抱是这么快乐的事啊。因为拥抱充满了爱呀。喜羊羊，把海洋之星碎片给我。灰太狼，没想到你也会拥抱我呀。谁要抱你呀，慢羊羊，快放手啊。村长，我会再来看你的。今天真是美好的一天的。放手啊。